Hello， 大家好 ，Ray Wan です。好，这一张新的限定小悟空出来之后了哈，曾经在去年2021年啊，超级无敌暴力的两位小屁孩啦，在加入了这一张新的小悟空之后，将会变得更加暴力啦。虽然说也不是他们两位啦哈，第一次得到200%的对掌技啦，在摩达的时候其实就已经测到，可是摩达跟他们的相性没有这么好，而这个小悟空不但可以辅助攻防，还可以辅助彗星以及减伤，然后他们本身的被动啦哈，就已经自带18%的彗星跟减伤了，然后再配上多额外的8%的话，将会去到26%的彗星跟减伤，那么整体的能力下来绝对是摩托子耶，所以这一次就把他们给组起来，来挑战一下超难关啊，试试看。红区贺星就直接来打一下线下的最难关之一啦，然后队伍基本上都是孙悟空系谱嘛，其中还带了这一位潘奖出来，那么这边就 extra 带了一个 supporter member 啦，孙悟空系谱，只不过队伍内就只有这一个小特是吃不得到啦，有一点点的小可惜嘛，不过没关系，他的能力依然是可以展现得出来啦，就尝试来用一用，さあ行きます。好友这边是彩星的啦，非常非常的猛啊OK， 整体血量也非常的高啊，668000，然后非常幸运，两位小屁孩初登场，就摆在一起啦。さてさて，那么这一次的话，怎么说，主角就不会是我们的这个悟空啦。来看一下哈，17万、20万的储石，这个样子，然后这一个样子，只要可以开到招就好。最后这一边4颗红珠，11颗的那个珠子，这样子的话攻防能力全部会上来啦。然后还可以辅助 extra 8%的那个彗星减伤，26%彗星减伤的两位小屁孩，一来就给我这个必杀，不过减伤再配上克数，还行，还扛得住。然后开了必杀之后，549万，考虑此外，连了个普攻，有点小可惜，蛮遗憾的。好啦，648万。OK， 在前面段落这边的话，就尽量让两位小屁孩啦，尽可能的把他们的攻防能力给叠。又来。那虽然说雾天的防御力确实是比较猛一些些啦，但是你这样子靠法，真的是不对咧。克拉上，克拉奥逆奖，你这连发必杀是搞什么屁？很痛有没有？呀别啦。不过下一轮的话，我们的这个，可以回血。就尽可能的回一些 OK 就这么个样子，然后这边10颗珠，然后就会给这个 extra 8%的那个讲 extra 8%的减伤加成，125万，然后就可以回血。我其实不太希望复活技能，然后在这个段落就用掉了。OK， 直接回到满。OK， 嘛，死呀！老实说，这样子后，我感觉可以把盘浆给带出来一起用。这一关好像还不错哦。两位小悟空做辅助，痛，好痛，超级无敌痛。呀背，一点啊，骂，不过就扛过去啦，扛过去啦。啥的，然后说这边的话，不确定可以打到什么样子的段落啦，我们就尽可能的打过去罢了啦。嗨，小悟空，不过下一轮的话，两位小屁还会把那个摩托的声音超级大声。
不过这边两个小屁孩的话就少了50%的辅助啊，有点小担心。尤其是悟空最尾会受到蛮多的攻击的。看一下哦，21万、18万啊，被减伤就是这个样子。OK， 这边的话就多吃一点猪汁。それじゃ。OK， 行きます。哦，等又是先攻必杀，有没搞错啊？クラニちゃん，もうガムラ。唔该晒。哎，もっと两发，可以。这样子的话，就再次提升一些些。那么就我天奖，对呀，545万。好啦。哦，可以，对不对？然后悟空这一边的话，希望是可以二连必杀了。这样子的话，防御力就比较硬啦。所以啊，确实是有二连击，可是第二发没有。哎，第二发没有必杀。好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通过了第一顺位。那么接着就来到第二顺位这一边啦。OK， 没关系，没关系，这边其实不太影响。好，这边的话，首先我们就开一个 wish， 先期就是开 wish 来过渡啦，就是这个样子。ちょっと待ってね，开动气壳 ，OK。蜘蛛回血，反正这一边的话啦，是有一个复活在这一边啊，所以其实还蛮安心的。Wiz 也是刺上来了，那么就让小悟空打辅助还蛮奢侈的，老实说。然后潘将这一边是绝对安全啦，因为他的减伤值已经是突破100%了。好，137万多呀。哦，直接满血，114、111万的那个火力。哎，老实说，其实还没过这个关卡的朋友啦，如果你们组的队伍是这个蜜蜂潘可以进队的，其实可以考虑把它给带出来。因为它本身的能力其实还蛮够的，可以扛得住。OK， 小悟空 ，nice 啊！啊，三连击，不过被封印必杀，这个就不好躲啦。哎呀，我天讲竟然被封了啊！这个就是ちょっと，不过大家可以看得到啦，他们的防御力，36万、41万，其实就非常非常的高，然后再配上他们本身的那个，减伤啊、彗星啊，其实带上来的数据是很漂亮的啦。OK， 这边11颗珠，小悟空就可以打一些输出了，而且连接方面。也没有到很差啦，也没有到很差，可以吃到两个连接。OK， 然后686万 ，OK 吧，这个火力，米娜桑，40万的防御力配上60多%的那个减伤，哎，老实说还是有点不够，始终就是我听讲的那个防御力会比较高一些些了。我靠，普攻100多万。哇，可以哦，这个火力不错。それじゃ，831万。那么来一个三连击看看吧，这边吃到3颗还是4颗红珠？可是这个就彗星发动力始终就是很残缺啊，遗憾。好啦，顺过去，突突再去，啪！哎呀，哦，啊，连了个普攻，惨咧。OK， 封印它其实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喂。好，这边的话怎么个样子？最后的话其实还蛮随意的，要不要再多开一个 Wiz 啊？这一边的话，这一轮继续开 Wiz。先保证我们的血量是处在一个峰值，然后再回到这一边的话，其实就有这个悟空的复活可以使用，手法还 OK。那么就来一波黑攻啦，哈！
哎，高确立的彗星呢，大佬，你个高确立彗星呢？嘛嘛嘛，不过因为是克数了，所以还 OK， 发挥的还不错。然后这边867万，透，哦吼，可以呗。然后潘将再稍微敲一下，就有一点点小小的回血了。我顶你！你又是封我的个天！无话可说呢，这个。ちょっと。哇，官方有够过分的。哎，我这边的主攻手其实真正来讲的话啦，就是这个雾天啊，因为雾天可以满连接，然后它本身的三维数值啦，也是比这个小特来的高，然后又可以吃得到 supporter memory 的加成啊，干哦，真的是有够干，无言以对啦，妈妈妈只能这么说啦，无言以对。妈，686万，哎，这个火力。所以再来，哎，摸啦，摸走看。啊，昨天讲继续他的那个普攻，百多万的那个输出，有没有？哎，官方，哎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爆裂，爆裂之长，就专打洛洛的那个33万啊，好痛！哎，不过刚刚好了，血量来到了一个59%以下，等下下一轮就可以复活啦，安排一下让他们去复活就好了。错，再来。哦吼，869万，等一下下一轮是可以开两个主动机的。哎呀，三连击，哎不 ，OK， 好，随便。嗯，这一边的话，我先来一个激怒。先来一个激怒，然后再来开这个主动技，42万的防御 ，OK 啦。那么 option 主动技开上来，一个的。我要搞大招 ，Freeza！ 呼呼，全部都是红烛，满满的红烛。OK， 一个字，全部都有闭上。门带 Nas， 338万，拖。然后这边火力应该是蛮不错的。妈的，小屁孩他们那边没有 extra 的道具加成啊！哦，就40万的防御力，然后开了单回合必杀的话，其实是有的，有应该是可以破50万的。超级猛，有没有？现在新刚刚极限在，昨天才跟大家介绍的嘛，那一个紫薯小悟空，他也是要各种加成之后才有那50-60万的防御力。这一两个小屁孩，去年极限在的能力到现在还是这么的顶啊！因为他本身自带彗星跟减伤，然后又互相辅助啦吼，妈，这个点就已经是非常非常棒了。然后六回合的叠攻防50%。哇，真的是没得输啊！真的这么说。OK， 就等嘛得主动技，我们就直接来啦。先来悟空的吧，悟空的主动技有点无聊，又被挡住了。可能可这样咯，啪！然后。什么事情都没有。好，那么接着就是我们的 Bakemono 小悟空。好，变超蓝了，59%的彗星。正中要害，正中要害。OK， 随啦，さて行きましょう。
枪，然后有复活嘛，所以就闷呆那724万。哈，喂，没事，大丈夫的。还有，呼呼，860万，8%的减伤，8%的彗星。那么彗星有吗？再加上，哎，他的高确率还没出吧？啊 ，OK， 这边就这样子解决掉了。哎，那两个小屁孩这样带出来用啊，吼，其实还蛮 OK 的，相当顶哎，相当顶，因为可以扛住这一个克拉的核心的必杀的角色了，我都觉得蛮顶的。虽然说是要配上那个减伤道具啦，哎都。自身18%，配上40%，Wisp 58%，再加上小悟空的8%，66%的减伤，然后再配上自身有一个40万左右到50万之间的防御力，够顶了吧？老实说，这两个小屁孩已经过了1年半了，还是这么的顶。比起用在摩达队啦，吼，把它用在这个小悟空队里面，把他们两位用在小悟空队里面。真的是斯巴拉西更加的好用，呵呵，超级猛的，可以啦，可以啦，大家已经1年半的极限在还这么顶的也没几位了吧，想来呵呵，而且就有的也就是那些扛伤角色还扛得起伤，可是火力也没他们这么大，500-600左右的那个500万-600万左右的那个输出。这边就有点小遗憾的是，雾天连续两个回合都被封印必杀了，要不然的他的火力啦，再连续开了3发到4发必杀，这边应该是可以突破700万左右的火力了，是没有问题的。1年半前极限的角色，然后有这样子的火力值，然后又有这样子的扛伤能力，绝对是优秀的啦。我到现在我都觉得他们两个是已经是跨时代的那个2021年的那个极限啊，是跨时代的极限啊，超级猛啊！来到现今也完全不落于现在，看看我们今年全球活动刚刚极限在的那一个烧炸的机甲特战队，那一个落到爆，完全没办法跟他们两位比较了。哎，这个真的是强到炸裂！哎，好了，那么这一次的影片也就到此结束了，谢谢各位的收看，加马丹尼。